台南海事哦，台南海事学校的这些年轻朋友们，今天呢特别带来一连串精彩的表演。首先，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台南海事学校乐舞社带来精彩的表演，爬下来去嘞！台南海事职业学校哈，他们这些乐舞社的团员呢，平常呢都是用这个社团时间以及课余休假的时间哈，来拼命的练习，为了在今天可以展现在各位现场的好朋友面前，有一段精彩热情洋溢的舞蹈。看看青菜的所在，现场的好朋友，唔通放声咱的歌声，我来甲你鼓励一下，安尼好不好？啊，当兵有，当兵有入住诶，放假好赚钱。
市的红军社带来一场非常趣味有活力的表演。欢迎红军社还有耀武社的成员一起带来精彩动感的舞蹈。观众朋友啊，对这位跳起来，安尼身躯就会烧起来吼，咱就袂感觉寒，袂感觉热，哎。台南海事红军社的表演，各位听众的好朋友，咱这位欢迎一个热情的破声，好不好？有热情的掌声，给我们台南海事的这些小同军们。感觉自己梦到了
像灯球的概念也是会相当精彩哦，相当精彩，相当好看。黄翔过年节，谢谢，谢谢台南海星童军社。来看一下。
传统的部分，带来古乐精彩的演出，各有那个人西表演哦。咱观众朋友啊，我过年过到元宵，明仔就是元宵上尾一天啦吼，所以呢，请我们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再给我们台南海事一个热烈的掌声，感谢大家，谢谢。Thank you.
观众朋友，不过在青年学生节这个热情的掌声。让我们的祥师献瑞呢，可以把他们的祝福来都传递到大家的心中。好了，朋友，不说干什么？今天接下来，恭喜大家。Okay.
祝福大家在新的